一个人一辆车，四海为家，究竟是在逃离内卷的焦虑，还是寻找被生活磨平的自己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自驾中国的广西90后老冯姐姐。时隔半年，我已经开启了我的第2次流浪之旅。第一站，我来到了广东湛江穗溪县的江洪海港小镇。刚到这里的第一天，就迎来了狂风暴雨，这样热烈的欢迎仪式让我有点猝不及防啊。可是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又能怎？再猛烈的风雨也会有停下来的时候，风雨过后便是晴天。白云会在蓝天飘荡，阳光也会透过树缝照在脸庞，我心自由，便随遇而安。这次我停留的露营地是江洪镇的免费房车营地，这里有水有电，有24小时的厕所，还有免费的淋浴间，距离海边100米，营地就能看到海，步行几分钟就能到海边，场地非常宽阔，还配备了充电桩。海港小镇的生活气息浓厚，在鱼市就能买到渔民刚捕捞的新鲜海货，有大型的生活超市，能满足我们的生活所需。重点是这里的晚霞真的超好看，和朋友在夕阳下漫步，坐在海边吹吹海风，也不失为一种幸福吧。如果你也喜欢海边，那么我推荐你到这里来看看吧。风里雨里，我在江洪等你。我的故事总是发生在夏天18点的阳光，我睡到自然醒，和他去约好的地方，不会窝在被子里。西瓜虫鸣，树荫下的躺椅，穿过叶子的光点，我把头扬起。